好，那么正式开始今天的讲解。大家已经到的同学可以听到我讲话吗？声音、视频能否看啊、能否看清啊、我们现在的一个主题是非美货币整数关卡的抉择，第九十讲，本周的倒数第二个交易日啊，第四个交易日，明天就周五了，时间过得很快。那么今天也有这个在经历了今天凌晨美联储货币政策一个纪要之后，看见市场上似乎没有一个太大的一个波动。倒是鲍威尔讲话释放出了一些相对鸽派的信号啊，就是这个通胀问题啊，还是一个近期美联储在制定货币政策上的最大的一个这个考量的一个标准。那现在市场上我们看到六月份降息的预期由之前的下降了15%，这个降息的预期呢，还是因为通胀问题，所以说我觉得从这个层面上来讲的话。单就数据层面啊来讲的话，那美元指数会不会在当前这个位置出现一些向下的回调？我们看到，美瑞在走低，黄金也在走高，美元对日币也在相应的走弱。那这样子的一些讯号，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看英镑也在走，英镑在破位啊，破位到1.33，欧元在破位，这个即将破位1.7这个关卡。那整整这些非美货币的一个反应呢，我们看到都来到了整数关卡，所以说，利多利空的因素都有，但是整体来讲呢，整个美元现在还是处在一个相对强势的周期当中和强势的格局当中。那我倒是觉得近期在经历了昨天的这个利率会议之后，我倒是觉得在六月份利率会议之前这个时间段啊，我讲的是这个时间段，2月24号开始一直到六月份这个时间段，那么它美元可能会出现一些回调。啊，我讲的是可能会出现一个回调。那么我们今天关注的一个重点就是那些走到整数关卡的非美货币，尤其是欧元啊，尤其是欧元，因为今天下午有欧洲央行的货币政策的纪要。另外的话，我们待会也会谈谈英镑，会谈谈美元对日币，包括这个澳币、纽币的一些相关的走势。OK， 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今天的这个财经日历需要去关注的一些重点的数据啊。四点钟有英国央行行长卡利讲话。我们昨天再去谈及到，就是周三和周四啊，都是这个相对英镑的数据比较多的一个这个天数。然后今天的一个四点，英国央行行长卡利讲话。英国的这个四月份的零售数据，晚上7:30的欧洲央行货币政策纪要，以及晚上的10点钟的四月份美国的成品销售、房屋销售的数据。所以说，我觉得今天从数据层面上来解读的话，还是蛮重要的，我个人还是蛮重要的。OK， 那么刚才公布的啊两点钟公布的这个德国国内生产总值 GDP 数据啊、几乎没有太大的一个波动。那欧元也是现在在 1.7 这个关卡形成一些上下的波动。那我个人觉得现在去笃定它有没有破位，我觉得还为时尚早的一些。我觉得欧元现在我感觉欧元现在还没有一个还没有说像大家那个样子说的那样，就形成一个强势的下破，就去打开 1.16 啊，包括 1.15 下方的空间啊。我感觉欧元现在还是可能会在 1.17 这个地方，只要它不破，还存在一线反弹的生机。所以说，我认为啊，起码在这个位置去空欧元的话，我觉得下方可能空间不太大了。就是在昨天我们看到欧元在下破了这个，欧元在下破 1.17， 然后迅速的拉升上来，在这个地方。大型阴线下破，那今天早上最低点是到 1.1674， 那在今天又迅速的拉升上来。那么像这种行情的话，整体的走势毋庸置疑还是一个空头，这个是大家不需要怀疑的啊，不需要怀疑的。另外的话，也是跌穿了这个200均线，我们看到整体的一个大势啊，欧元现在的一个大势还是在一个下跌的过程当中。但是我们看到昨天欧元在收盘价格是收在了刚刚好是收在了 1.17089， 也就是说它并没有收在 1.17 之下。那今天这个今天的一个欧洲央行货币政策纪要，它会不会就7到8月份去缩减购债规模的一个预期再做一个强调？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强调的话，那不排除欧元对美元就会在 1.17 这个地方开始一波向上的反弹啊，注意我的用词是反弹。所以说我觉得 1.17 大家要去今天早上有同学讨论到说欧元能不能追空，我个人觉得还是不能追空，就是 1.17 这个地方，再加上今天待会有那个货币政策的一个纪要会议啊，我觉得欧元在这个地方
我们可以去做哪些判断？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切换到四小时。刚才我给你的一个建议就是说，我们看到昨天欧元在这个地方破新低，大型阴线穿刺下去，然后现在处在一个反弹。按照这样子一个路径来走的话，欧元应该是一个反弹之后逢高走空。但是我的建议就是说，我们暂时先不去空这个，因为它不如在上面空的一些效果好。1.17 这个位置太低太低了，所以说我觉得暂时先不要去空。那么我们今天关注欧元对美元的一个焦距点，切换到一小时，就是我们看到昨天在破位下去创新低之后，那么在 1.1670 这个地方创新低之后，那我刚才讲到的一个逻辑就是说，如果今天在欧央行会议结束，那么释放出了一些购债规模或者强化了一下这样的预期，那么可能会在盘中下跌一波，跌至昨天新低附近。如果我们发现欧元对美元并未就此形成破位的话，这个地方并未就此形成破位的话，我觉得我们就可以适当的去在底部清仓的尝试一些清仓的，注意清仓的去尝试一些底部的一个试探的操作，清仓的去尝试一些试探的操作。因为我觉得这个位置在空的话，除非它破位下去，破位下去的话可能会去到更低，但是在它没有破位之前，我认为欧元对美元这一波下跌可能会走到了一个最低最低的相应的调整点位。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美元指数就知道了。为什么这么讲？那美元指数昨天也是在受到一个在凌晨两点公布的利率决议一个会议之后，并没有发生太大的波动，整体的话还是在单边上涨啊，单边上涨。那也是在前两天的时间，本周的周一、周二、周三的十字星在此表明欧元。表明这个美元指数可能会进一步面临上行的压力，那昨天也是大型阳线向上收啊，所以说我们对于美元指数今天的一个观测的重点就是它昨天创造出来的一个最高价格能否被破位上去。如果不能被破位上去的话，我们看到近期美日的反应，近期美瑞的反应，包括近期黄金的这些反应都可以，基本上是可以有一些分析美元在这个地方可能会面临回调的判断啊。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些货币都最近表现的相对强势，包括日币啊、瑞郎啊、黄金也是一样，这些带有避险属性的这些货币，包括贵金属资产都近期表现的相对强势。所以说美元指数，我个人觉得只要是它今天不能破掉昨天创造的一个高点的话，那么94这个位置可能就会成为美元指数近期的一个下调整开始的一个点位，在这个地方向下调整的一个点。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地方真的不再适宜再去多美元指数了。什么意思呢？就是不适宜再去空欧元，不适宜再去空英镑，不适宜再去空澳币，不适宜再去空纽币，这些货币都不太适宜再去做空的。包括美日，美日已经是在图形上，在技术平台上形成了一个空头由多转空的一个破位，上涨趋势线破位，昨天有一个拉回，然后再次往下去走。所以说目前来看啊，对美元的多头稍显有些不利，再加上昨天晚上的加上昨天凌晨的这个杜德利的讲话，这个鲍威尔讲话，那么释放出了这个对于通胀问题的一些担忧。那么我们看到这些鲍威尔的这个美联储主席的一些讲话，他们在对于经济的预测，包括对于这些数据的分析，他自己的一个措辞就相对比较中性，并没有一个过于鹰派的讯号。所以说就这一个观点来看的话，我个人认为美元指数在这个地方近两天可能向下的调整，我个人认为可能会形成一个向下的调整。所以说大家要做好一些准备，不要在94的地方再次去买入欧元兑，再次去买入美元。什么意思？反过来讲，就是我们不要去空欧美，空到 1.17 这个地板价格，不要去空英镑，空到 1.13 附近这个地板价格。我个人觉得下面的空间目前来看可能会相对有限，我个人认为美元指数在近段时间之内有可能会面临一个向下的调整，包括6月份的一个加息概率的一个减弱。但是我觉得这种减弱并不一定代表就是说6月份美元指数不会进行加息了，我觉得加息的话还是会加息的，只不过是随着昨天的一个讲话之后，机构市场上普遍对于这种加息的热度，或者是对于加息就100%的笃定的一个确定性有所减少，但是不代表它不加息，我个人认为还是会加息。这个是美元指数 ，OK， 再回到欧元上来看。欧元这种整体的下跌的格局还没有结束啊，
那我们今天的一个我们今天的一个主要的看点，就尽管它是空头走势，但是我不建议在这个地方再去空它，我觉得下方的空间已经没有多少了。如果是用蝴蝶形态来进行一个用蝴蝶形态来进行一个预测的话，那么我们会发现，如果这一波欧元对美元它最低的一个回调点位啊，它最这一波下降的可能会产生的一个终极的点位，或者是它开始形成反转的一个点位，可能就是围绕在1.1600这个附近啊。现在价格是1.17，它可能还会往下再走一波。那为什么不让它做空呢？因为做空下面空间已经没有多少。1.16，我个人认为近期来看跌穿的可能性还不太大啊。所以说就这个蝴蝶形态来看，我觉得日线图当中我们有给予欧元对美元接下来或者在趋势发展的末端给予它的一个最后的一个下调的空间，就是在1.17到1.16的这个位置啊。所以说我认为欧元对美元大家近期可以去在今天晚上过后啊，在今天待会儿那个宣布欧元区宣布这个货币政策纪要之后，我看欧元对美元会不会出现一些向上的反弹的迹象。如果有的话，那我觉得我们可以去做好一些准备，清仓的在这些位置啊，在1.17到1.1650附近清仓的去尝试一些欧元的多单，我觉得问题不会太大，我觉得问题也不会太大，不要再做空了啊。我个人认为做空的一个获利的空间不会太多。那与此同时的话，如果有底部欧元对美元空单的同学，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在1.17这个地方，我认为也是适当的再去做一些减仓啊，我觉得也是我认为也是适当的再做一些减仓，然后呢再去做好一些防守的工作，好吗？以免欧元对美元在接下来或者在下周出现一些向上的反弹，将资金失掉啊，这是我对欧元对美元的看法。所以说空就不要再空了啊，空就不要再空了。我们期待近期也准备好去做一些底部尝试的一些这个去做一些底部尝试的一些低位的一些建仓，然后将欧元对美元期待它的一个底部的反转，好吧？这是我对欧美的看法。接下来看一看英镑，英镑昨天也是破位下去，大家注意啊，1.34，我们前段时间的1.35，那1.34也破了，1.33，昨天最低价格是打到1.33，在这个地方开启了一波向上的反弹。那英镑怎么看呢？啊，我觉得英镑现在，你看，英镑现在就基本面来看的话，它的经济数据也不及之前啊，薪资问题，我们今天谈及到过，英国的这个薪资问题是最近非常困扰英国财政，这个非常困扰这个英国财政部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障碍，解决经济发展的一个障碍，再是脱欧问题啊，近期这个英国脱欧的一个进展好像又受到了一些谈判的阻碍，所以说就基本面上来讲，其实对英镑是极为不利。对于英镑来讲是极为不利的，所以说我们看到在非美货币当中，英镑几乎是最低的一个货币。所有非美货币，你看欧元啊、澳币啊、日币啊、纽币啊、瑞郎啊这些等等，包括美加，还有包括加币，所有来讲的话，如果按照一个排名，按照一个排位来讲的话，那英镑是最弱的，啊，英镑是排名第一，它是最弱的，其次是欧元，那其次是这个。其次是欧元啊，第一就是英镑。那所以说，我觉得，尽管来讲，这个位置也1.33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关卡，但是我更加建议啊，我更加建议还是说，在日内交易当中，我觉得英镑还是要，就是说英镑是唯一可以在日内交易当中短线去逢高做空的一个货币。那我们今天的一个看点在于，就是说我们看到英镑昨天在1.34这个地方形成了破位啊，这个地方破位下去。破了新低，点是1.33。如果我们从这个点把它设置为 A 点和 B 点去拉升一条黄金分割来看的话，那英镑今天高空的一个观测的点位就是在1.34附近啊，1.34到1.3420都是英镑从黄金分割的618%到50%的一个高空的点位。OK，那所以说英镑今天我们可以去执行的交易计划就是等它反弹到。观测，先观测，现在这个价格先暂时不要进场。我觉得英镑还是可以去空的，因为英镑在所有货币当中，它是一个最弱势的货币。OK，那如果是当英镑回到1.34附近的话，那我们的交易计划怎么去执行呢？我个人认为，如果我们是在这个地方入场，止损就放置在这个点位的前高啊，就是 A 点，就放在 A 点的前高，大概是可能这个。
大概是这个83点的止损啊。第一目标的话就放至前低附近啊，一个98点的一个98点的一个这个收益啊，100点的收益，然后83点左右的止损。第一目标，那第二目标的话啊，就看能不能下破。我个人觉得，英镑在1.33不能下破的话，还是未来还是有可能会有一些向上的反弹的迹象啊。所以说，我觉得英镑日内交易当中的一个思路，还是要保持逢高做空，好吧？还是要保持逢高做空啊，保持这个逢高做空的思路不变。这是英镑今天关注的点位1.3400到1.3420。高空的好点，我个人觉得英镑还是可以日内的。但是我刚才去讲的过，就是说英镑如果在跟欧元一样的，在1.17这个地方，就是1.1650那个地方，昨天欧元创造低点被下破的话，那同样的，英镑在1.33这个大关卡没有形成下破的话，并且不破新低，这一波如果下调回来不破新低，形成一个双底结构的话，那么英镑未来可能会随着美元的弱化开启向上的反弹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些非美货币当中日内交易的话，今天来看的话，就英镑是首选。但是我们对于这些已经下跌幅度非常大的一些非美货币啊，还是要去给予一些底部的一些期待和判断，因为趋势始终在延续，但是终究会反转。所以说，如果美元指数在刚才我讲的94那个地方出现一些反转的话，那可能就是这些非美货币就开始向上抬头，开始向上抬头，澳币啊、纽币啊、欧元等等等等都会开始往上去走啊。所以我觉得英镑，尽管来讲还是可以空，但是我觉得下方做空的一个获利的空间，或者是它的一个获利的向下获利的一个幅度，或者是空头可以获利的幅度和空间，已经相对有限，好吧，相对有限。这是我对英镑的看法，日内当中还是可以逢高做空啊。OK，我们接下来再看一看美日。美日我们昨天给予的判断就是说，这一条上涨趋势线没有破位之前，昨天是在这个价格，没有破位之前，我们还是相对看多美日的。但是我们看到，昨天美日其实在盘中也有一个好的交易机会，就是上涨趋势破位拉回，在这个价格其实就是大家入场的点位，然后往下去做。第一目标就是在109啊，这是美日的一个昨天趋势线破位拉回的一个顺势交易思路。那美日目前怎么看？我们先看一下昨天日线的收线啊，近期美日都是在顶部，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垂线之后，紧接着大型阴线吞没，再次吞没，再次吞没。那整体美日现在的一个节奏就是在走一个顶部形成之后的一个回调，什么意思？就是这一波上涨在111.50附近已经形成了终结，现在美日是一个由多转空的格局，转空的格局。那接下来我们在交易当中的一个思路就是逢高做空啊。昨天美日其实是有点机会的，我刚才讲的就是说在这个地方你看趋势线破位，趋势线破位破下去，拉回到这个地方啊，拉回到这个地方110.40附近，然后再往下去做。那现在来看的话，我觉得美日今天的一个交易，今天的一个看点，而不是交易点，今天的一个看点就是在109。我个人觉得109这个地方，美日还是会，可能还是会有一些触及，有一些向上的反弹啊。我个人觉得美日接下来的一个交易机会就是等109这一次反弹结束之后往下破位的时候，哎，我们在这些地方去交易美日。什么意思？就是美日我们应该用破位交易。在109还没有破之前，现在价格是109.40。等它跌到109这地方，盘整一段时间下破的那个时候，我们在这地方去做空美日。OK，所以说美日我们对于美日的交易思路应该也转变了，随着市场的变化，应该开始调整自己的一个对于美日币的一个交易的战略。本来是逢低买入，单边看多的，那现在来看形态上已经是不破位啊，包括美元指数可能会面临一个回调，那与此同时，日币可能会继续在这个地方走一个向下，美日可能会继续走一个向下的一个这样子一个形态。所以说，我觉得美日要么逢高做空，要么破位走空。目前来看，如果美日要是逢高做空的话，可能不会啊，就是昨天一波反弹结束之后，它可能不会再给这么好的入场，可能不会再给这么好的入场位置大家入场。所以说，我觉得美日在关注的一个价格上面，就109这个关卡破位下去。
破位做空，或者是破位回踩做空，是我们近期应该去关注的每日的一个空点。接下来看一下每日。纽日的话，其实在纽日的话，其实是在这个小时图当中，大家注意啊，纽日是在小时图当中在此形成了一个蝴蝶形态。那所以说，我觉得纽日其实今天也是有交易机会，但是它最佳的一个交易的点位就在是在这儿啊，是在75.65。我们看到这样子一个蝴蝶形态 ，X A B C。地点啊，也就是在我们如果从日线来进行观测的话，也就是这个我们之前的一个入场的点位，大概是在75.50附近的一个大关口。之中当中已经有一次蝴蝶形态的测试，那现在的价格在往下走啊，现在价格再次走到了75.70，接近这个前方的一个入场的点位。那我个人觉得纽日还是可以进行入场的啊，但是这个在这个价格入场。肯定没有在这个位置入场效果要好，所以说我觉得大家可以在日内当中去清仓的，等它啊在现在这个价格就可以进，我个人觉得就可以进。那么仓位要放轻一点，因为它前面已经有过一次测试，并且第一目标已经到达，就所以说当它再测试这个区域的时候，我个人认为不破的话，它还是可能会有有所向上回调的一个迹象。所以说现在价格是75.72，我个人认为还是可以，进去的。止损的话不需要买太多，如果在这个点位。如果在这个点位入场的话呢，大家止损放置在75.53就可以了，大概是20到21个点左右的止损距离。那第一目标，76点或者放在前高啊，大概是前方这个高度，大概是在76附近作为大家的第一目标。把写成 T1 就是 target one， 那第二目标就是前方的一个这个纽元对日币的一个上方，也就是这个 C 点的高度啊，就是这条黄金分割的一的起点。总体来看，损益比的话，如果达到的话，损益比是1:2.3啊，也还可以。所以说纽日，我觉得可以在我们今天亚盘的一个短线交易当中去切入，再次切入。虽然说最佳的入场机会已经错过了，但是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只要是它没能再往下破，我觉得还是可以去做一做，没有太大的问题，止损也比较小，仓位轻一点，好吧，日内当中做纽日的一个交易。准确来讲应该是30分钟入场，我们把它放到30分钟来看的话，这个形态会比较的会更加的一个明确一些，30分钟。当然越低越好，我觉得现在这个价格也可以进，75.72也可以进。止损啊，止损的话放20点就行，止损不多。如果是损掉的话，这笔交易如果是损掉的话，那么大家就不要再，就暂时就不要再次在这个地方去尝试去多纽日了啊。我觉得纽日如果是下破的话，就是近期如果是下破的话，那它这个价格的附近这块区域实际上都是一个年线级别的一个防守关卡。那如果下破的话，可能会不太乐观，所以说可能会不太乐观，所以我觉得纽日还是可以尝试一些在底部的地方再次去切入到它的一个多方中去，好吧？我觉得问题没有不会太大，记得两个目标。OK， 接下来再看一看美瑞，其实美瑞昨天也是一波非常好的交易啊，我们看到美瑞在日线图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走势的状况。什么走势的状况呢？就是在此开始，重心逐渐开始往下再走啊。所以说美瑞短线来看，我还是看空的。但是中长线来看的话，这不一定。所以说我一直就是说比较怀疑，就是这个地方如果破位上去，可能会演变成一个中继形态啊。但现在来看，美瑞在日线图上还没有往上去破位，在没有往上破位之前，我们就不能做这种判断，依旧还是要以美瑞当前的一个走势为主啊。这些向下破位，看向下破位。又向下破位，反弹无力，再次往下去破啊！整体美瑞是一个在顶部单边震荡下行的一个格局，注意用字啊，震荡下行的一个格局。那同样的，如果是用趋势通道来去把它去把它框起来的话啊，做一个框架来分析的话，那么看到美瑞在
这个通道之内高点变低，低点变低，逐渐的在逆行。所以说我们看到在四小时当中，昨天美瑞是下破前方支撑之后反弹回调到支柱突破位置，形成一个结构。那么其实美瑞昨天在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短线做空的点位，短线在趋势通道内，然后呢反弹到支柱突破的位置，形成一个结构，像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很好的入场点位啊，美瑞的入场点位。所以说我认为啊，美瑞在交易当中还是要保持一个逢高做空，保持一个逢高做空的一个思路没有变。但是今天来看的话，在又到了这个0.99340啊，我觉得这个位置还是不建议大家去交易啊。我觉得交易的话，第一是要么等到一个很好的位置，那第二的话就是一个啊，要么等到一个好的形态。比如说我们在一小时图当中，如果美瑞的这一波向下的回调能在能走一个 AB 等于 CD 形态的话，就形成这个结构往上啊。如果能走一个 AB 等于 CD 形态的话，那么我们会发现在四小时图当中，它的这次的一个能走这样的一个路径的话，这次的一个最好的空点啊，就是在 1.10 附近，顺着这个趋势通道的高点往下去做 AB 等于 CD 通道内下跌之后往上回调，啊，像这个样子的思路。所以说，我觉得美瑞啊还是保持一个高空的思路和策略，好吗？我觉得近期的一个比较好的高空的点位就是 AB 等于 CD 结束之后，在 1.10 这个地方，我们尝试去空一下美瑞，等它再次往上去反弹。这个价格我觉得0.9940，我认为都不太好去这个位置都不太好去交易的，就做空吧，做空这个位置又比较低了啊，我们肯定要当高位做空，要么是在结构处做空，要么是在趋势通道的高点做空，这才是比较正确的选择或者做空的点位。那么你说做多的话，它又没有去，它又是在这个四小时的支柱突破的压制之下，对吧？它又没有去点刺到这个下降通道的底部，所以说做多做空都不好啊。你要空的话，整体还是保持高空的思路。所以说，我觉得要空的最理想的点位啊，这个地方是最佳的点位，1.10。所以说，我觉得美瑞啊，观测一个 AB 等于 CD 形态的完结，然后我们再去空它。OK， 那么再来看一看，欧棒还是我个人觉得还是日内逢高做空啊，欧棒日内还是逢高做空。我们昨天在这个地方的判断就是说，点位是没有问题，思路没有问题，但是它最后是走高了。打破了前方的一个高点，是走最低，最高是走到了这个接近0.88的位置，然后再往下再去走啊。所以说，我觉得今天欧棒来看的话，依旧还是观测这一块区域的一个价格反应啊。现在在走回调，再往上走的话，只要是它在这个地方没能形成上破啊，我个人觉得都是欧棒在通道之内都可以逢高做空，好吧？这个是欧棒。今天亚盘的话不会去，因为现在这个位置我个人觉得做空的话等它反弹上去，我们到时候再商量一下怎么去入场。还有同学说看一看黄金，我对于黄金的判断，你看它昨天在这个地方是打破了前方的一个高点走上去，现在又走下来，然后再又往上去，又走下来。那黄金其实在1295这个地方，我个人觉得都不太好是一个做单的点位，因为这个位置它，你要说它是阻力，它这个地方的阻力的一个力度又不太够，你看那一次、两次、三次又破上去了，所以说它这个结构不太好。如果是要去做空的话，它这个结构不太好。反倒是我认为黄金在我们之前给予。今天如果来看的话，在我们之前给予的判断的点位啊，是在1300这个关卡的位置。反倒是今天如果它有可能去破上去啊，就这一个波段上破上去，如果能去到1300的话，我倒觉得黄金可以在1300这个位置去做一些高空的布局，一些高空的策略啊，在1300附近去布局一些高空的策略。所以说这个地方如果把它定义为结构的话，
它又不太是一个很好的结构，它不是一个很好的结构。因为如果是结构，如果是一个好的结构，好的阻挡位置，或者是一个好的脉阳区、脉压区，那么它不会出现像这样子一种状况，马上去打开，马上去打开。所以说，在1295附近交易的难度，是相对比较大的啊。我个人不建议在这个附近去交易黄金，好吧？黄金的话，今日观测的一个重点就是1300，等它反弹上去，那么我们看能不能在我们之前给予的一个期待黄金反弹的一个最佳做空的点位，在1300这个地方去切入到黄金的空单里头去啊。我觉得还是今天还是有可能的啊。如果是在那如果另外的一个交易思路，就是说，如果黄金在走到了1300，并且没有一些，就是刚第一次点触到1300的时候，没有一些，我用这个来跟他表示。如果当他第一次点触到1300的时候，没有出现一些向下回调，而是走上去打下来，走上去打下来，那么我们第二种入场的方式就是可以通过。走到1300之后，那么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它可能会下调回来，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些价格的震荡，在这个地方下破下去，OK，下破下去，那么我们就在这块区域去做 sell breakout 黄金的空单交易。所以说，我觉得1300今天是黄金，我们可以去在亚盘之后观测的一个比较重要的点位，好吧？第一就是在1300这个地方逢高做空，第二就是等到它1300这个地方价格遇阻之后往下回调，并且破位这一段上涨的通道，我们再往下去做这个 sell breakout，也是黄金比较好的交易思路。整体来讲，我还是认为黄金是逢高做空的比较好，黄金逢高做空的比较好，不太看多它啊。我个人认为1300这个价格如果是破下去的，1300这个心理关卡破下去的话，它应该会是在这个黄金接下来几个月的时间，应该会是在1300到下面的一个空间去形成一个震荡。所以说，我觉得目前的观点来看，我还是比较倾向于黄金的逢高做空，而非逢低买入。OK，这是我对黄金的看法。1295这个地方就暂时先不动它，交易的难度比较大。OK，来看一看美加，美加也是走的，怎么说呢？走的不太好，这个形态也不太好，空也不太好呢，多也不太好。那所以说美加近期都没有去做它。我们昨天做的这个澳加也是被止损掉了，你看看澳加。澳加是我们在本周做的第一笔，我们是在本周根据这个做的第一笔这个损失的单子，那么我们的一个损失25.1场。我们看到澳加整体的话也是在打破蝴蝶形态的一个低点之后开始走上涨格局，所以说澳加怎么看呢？现在肯定是看多了，只要这个形态蝴蝶形态这个低点终极的反转点被破位上去的话，那澳加肯定是看多了，所以说不再做空它。我昨天晚上有同学问到说澳加能不能追空，因为它又走下来了一波，能不能追空？不能追空啊，澳加不能追空。整体的话，可能是一个这个多头行情、多头格局的继续的延续。所以说，我觉得澳加这个货币来看，我们今天来看的话，暂时就先不去交易它，不空也不多它，好吧？这是本周的第一笔澳加蝴蝶形态的一个亏损的一个案例，我们要把这笔交易完。拿出来做一些反思了，为什么呢？为什么要反思呢？因为，我们其实进的这个点位，进的这个点还不太，就进的这个点位，实际上今天来看的话，不是那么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进场之后，澳加就直接就走上去了，走上去在这个地方形成双底之后，破位上去。并且打破前高，那么我们看到这样的形态出现的时候，其实就应该可以其实就应该知道澳加这个交易是个错误的交易。所以说综合来看的话，用使用蝴蝶形态进行交易也不一定也不一定会是每一笔交易都把握到那个中期的反转，也不排除它会走到0.98或者0.99开始出现反转。但是目前来看，由于这个蝴蝶形态的破坏，那么它就意味着行情有可能会继续的上涨。OK，可能会继续的上涨，所以说这笔交易我们拿出来做一个反思，这个是澳加，那不今天就不再去切入到这个澳加的多单和空单中去。OK，接下来再看一看美加，给大家念个习惯吧，就是说我个人建议我们在某一个品种
亏损之后，尽量不要再次切入相同的品种或相同的方向交易。这是给大家的一个经验，就是当大家自己在某笔交易当中，比如说这笔，尽管来讲，我在这个地方比如双顶结构，但是亏损我就亏损，那这笔交易就暂时先不看它，就不要再去切入到报价当中去了。就算它走高或者再往下走，那就跟我没有关系，好吧？这样子的话，我们能保持在交易当中的一致性，就是心态怎么去好。那如果是做对了还好，那如果是做对了，止损的一个目标放置太小，然后最终打掉一个止损。朝着相同方向去走，那么你再次同样做了一个相同方向的一个单子，那这笔交易你还是由亏转盈。但是如果碰到比较不太乐观的情况，就是你再做进去，你的心态已经受到变化之后，你的亏损已经开始变得不可控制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会不断的陷入到加仓啊，死不心结，非要在这笔交易当中做回来，开始跟市场作对，往往会陷入到这样的情绪当中。所以说我给新手投资人。啊，给没有太多交易经验的这些投资人一个非常好的建议，就是说，当某一个品种亏损之后，就尽量作为一个观测，作为一个学习，或者作为一个反思的一个要点，不要再同样的切入到，在相同的时间去切入到相同的品种和相同的交易当中，啊，方向，相同的方向当中，好吧，这样的经验往往大多数时候都没有错。OK，那接下来看一看每一家。对，同学说老师如果反向，啊，反向也不要做啊，我个人觉得反向也不要做，因为你不知道你反向做的话，你那个位置它可能会是一个比较高的点，因为这个时候你在一笔交易亏损之后，你做的所有的动作，包括同向加仓啊或者反向加仓啊，都是在基于一个原则，就是你急于想在这个品种当中挽回你对这笔交易的损失，对吗？这是一个前提和一个基本的心态。当我们有这个心态的时候，往往心态都会控制不住。啊，我说的是那些没有太多交易经验的投资人，他往往会心态控制不住，因为想急于挽回损失。那往往这种情况在很多时候会越描越黑，越做越差，会导致自己心态失衡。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做亚盘的时候，并不是没有亏损啊，并不是没有亏损，只是亏损比较少。但是我们在亏损的时候，有单子做错的时候，这笔交易这个品种。都会2到3天之内不会去碰它，就算我们判断之后是对的，都不会去碰它。这样子就是为了帮助大家，我自己也是一样的，去控制和约束自己的心态。OK，这个是刚才讲的棒价，讲的澳价。那么来看看美加啊，美加我觉得，那我个人觉得美加在这个地方就是1.28520。这个价格蛮好，1.28520。我觉得在这个位置，我觉得美加就暂时还不要去切入到它的交易中去啊。我觉得它的一个方向不太明确。尽管昨天美加在这个地方形成了一个1.28、1.29附近形成了一些阻力，但是我们看到这一次遇阻之后，美加有可能会继续形成一个上方，删掉，可能会继续形成一个向上遇阻啊，再次走高，再走下来。形成一个蝴蝶形态，那么再进一步再走上去。所以说，我觉得美加，要做就做在高位，要空就空在高位，要多就多在低位。所以说，我觉得美加未来的话，还是可以去做一些这个趋势的判断。比如说这个地方走上去之后，哎，我就当它再下来的时候，在1.27附近的话，我们可以去使用这个蝴蝶形态去买入可能的加。但目前来看啊，就目前来看的话，这个位置就暂时不要。当然，如果是这一次上涨下跌之后回调到1.29附近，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个人觉得在另类交易中还是有一些做空的机会，因为前方曾经是一次、两次、三次、四次，所以说1.29的地方阻力还蛮多的，阻力还蛮大的，也就是意味着卖盘，它是一个很好的卖压区域啊，卖盘在这个地方大多数存在一些存在一些这个卖盘的一些压力，所以我个人觉得在另类当中。要么就是坐在高位，要么就是坐在高位，要买就买在低位，好吧，在这个位置就1.285，暂时先不要动。
这是我对美加的一个判断。当然，总体来看的话，美加还是啊，总体来看的话，美加还是在一个近期还是在一个盘整的过程当中。但是，如果是从趋势来判断，总体还是比较强啊，趋势还是比较强。OK，那如果是把它用一个三角形，美元对加币用一个三角形来进行度量的话，也就是说，如果是未来美元对加币强势破位上去1.31的话，那么它上方的空间也大概率的100%的会被进一步打开。如果是下破的话，那么下方的空间肯定会进一步打开。那么现在整体美加币的节奏就是在1.29到1.27。1.29到1.27这个位置形成一个盘整，但是我们随着这个三角形价格的一个收敛越来越紧，也就意味着接下来它分化方向的一个概率和趋势就越来越大，往上破，那么美加就上去，又是一大波，那么我们那个时候就应该是去切入，使用 buy stop 切入到这个美加的破位多单中去，如果往下破，那就是 sell stop。所以说如果就大方向来看的话，那么现在可能还是在一个，在一个三角形的整理当中，即将分化，但是还未分化，它的一个大的方向。目前来看，整体的节奏还是一个震荡的。这个是美债，OK，接下来看一下棒子。棒日这个品种，因为它主要还是受到这个英镑的拖累啊。其实棒日的话，如果没有受到英镑的拖累的话，它可能还是表现的比较好的一个品种。但是棒日现在在接近146大关卡，那也是前方的一个低点这个位置啊，在这个位置接近这个146，但是没有破下去。所以说棒日未来还是有可能形成一个，还是有一线生机，形成一个向上的反弹。啊，还要取得英镑。如果英镑继续跌下去的话，跌破1.33，那镑日可能会就不太乐观了。我觉得镑日可能就不会太乐观。但是它如果没有跌破1.33，那接下来英镑的反弹，它可能会带来镑日在这个地方构筑的一个底部。所以说，我觉得镑日接下来还是去可以去做一些抄底的准备啊。但是我觉得现在这个价格还不太适宜，还不太适宜，因为它离前方的一个低点啊，是145，说错了，不是146。145、100个点左右的距离，我个人认为棒日在这个地方，我个人认为棒日在这个地方可能还会下破一下，走到145这个最低的低点，然后再形成一个上拉。所以我觉得棒日现在暂时不要去空它，方向是空，但是暂时不要去空它，也不要去多。为什么呢？因为在145这个底部还没有形成下挫之前，还没有彻底的把它的一个下跌的动能释放完毕之前，那么我觉得棒日都不太是在146这个地方介入的好点，所以说棒日啊，还是有可能会去做一些抄底啊，可能是下周，但是不是本周，好吧？棒日还等一等，等到145，因为很多同学已经按捺不住，说老师，棒日能不能抄底？棒日能不能抄底？我们看能不能抄底，要对比棒和，比如说欧日能不能抄底，比如说纽日能不能抄底，美日能不能抄底，我们要对比棒。纽、澳、欧等等的强弱，再决定它能不能抄底。如果棒最弱的话，啊，如果棒最弱的话，那肯定是抄底棒日是不太合理的选择，对吗？如果纽最强的话，那么肯定抄底纽日是比较好的选择。相对纽日和棒日的话，这两个品种的话，对比让我来选择的话，当然会选择纽日，不会选择棒日，因为棒比纽弱，那我为什么要去做多棒日呢？不做多纽日呢？对吗？所以说我们在大家选择这些交叉盘、选择这些交叉盘品种的时候，我们要去对比，就是交叉盘分析它的一个难度、难点就是在于要去就美元作为一个中间媒介去分析对比，与它相应的货币的一个强弱，然后再来去推导我们再选择，我们再来去推导，就做多这个交叉盘呢，还是做多那个交叉盘，这是它的难点。所以说，往往它比直盘分析起来要稍微复杂一点，但是也没有那么复杂啊。所以说我们看到。棒是在我们刚才去讲的所有非美货币当中，棒是要排名第一啊，这、就是最有货币，所以说我们在棒日这个品种上就是暂时先不去介入它啊。就今天是，如果是要在这些底部去做的话，就做纽日要比棒日好一些。
纽日是第二次去交易它了啊，纽日是第二次，看今天能不能在日内当中啊形成一个获利，在日内当中形成一个获利，好吧，这个是啊报告日145在本地的。OK， 接下来再看一下纽币。纽币我个人认为在近期的话都要稍稍的强化一些啊，稍稍的强化一些，因为它是受到因为澳币近期在走的还比较坚挺，我先看看澳币吧。就在这些非美货币当中，你看我们昨天在给予澳币的判断就是，哎，走到 0.75 走到这个 0.75 不会走一个向上的反弹，对吧？澳币整体来讲是所有非美货币当中值得去关注并且做多的一个品种。那今天来看的话，你看澳币昨天在非美货币集体下挫的过程当中，它是最开始最优先反弹的一个货币，澳币是最优先反弹的货币。所以说今天来看，对于澳币的思路，我个人认为还是要保持一个逢低做多的一个啊，逢低做多的一个操作的一个策略不变。那今天的看点，那这一波上去还是值得大家关注的呢，还是在0.75 啊 ,0.750 附近，等它回调下来，那这个地方我个人呢还是一个比较好的买点。那如果近期在澳币这一波调整下去形成上破的话，那下一个目标可能就是 0.7650 这个位置 ,0.7650 位置，那创造一个在上涨通道之内创造一个新的高点啊，继续延续趋势的一个向上发展。那如果另外一种情况就是说这一波反弹，大家注意啊，这一波反弹它如果是走一个 AB 等于 CB 往下去穿的话，也不排除它会一个下滑，就是说如果它走一个 ABCD 往下穿的话，哎，像这样走的话，那你就要当心了，一定要当心了。如果是走这样的行情，那我们接下来就是 ABCD 走完反弹 50% 逢高做空澳币，在这个位置去切入到 也是 0.7540 附近去往下去做啊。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如果它没能形成 ABCD 下破上涨趋势啊，这段上涨趋势非常重要，它是支撑澳币近期走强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支撑线，它是近期支撑澳币走强在技术层面来最重要的一个支撑线。如果连它都下破的话，那说明澳币近期可能这一波上调这一波这个向上的回调可能就彻底结束啊。在它没有下破之前我们还是偏多的来看的，好吧，思路还是要保持一个相对偏多的一个思路。如果是走这样一个 ABCD 下穿的话，那么反弹到这个位置就是逢高做空的点位，在它没有下穿之前啊，我们不这样看，好吧，这是两种交易的思路。澳币OK， 来接着看一看纽币啊。纽币的话我个人觉得在日内当中我个人觉得其实纽币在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形态，很好的回归形态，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回归形态啊，在这一段，当然这是短线的一个做多的讯号，短线的做多的讯号。但你如果是从现在的价格来看纽币的话，我个人觉得还是要这个逢低买入，纽币逢低买入。但是这个位置不是买点，为什么呢？因为大家注意啊，在0.69350附近。纽币是在这里已经是构成了一个支柱固化位置，并且有前方的一个支撑。四小时来看啊，四小时来看的话，有前方的一个层层的一次两次的一个阻力。所以说，纽币接下来如果是在这个地方形成破位的话，大家注意啊，形成破位上去拉回就是纽币的一个买点，目标就放在前方高点。那当它再次来到前方高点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切入到一小时当中去做一个无别形态的嵌套模式。什么叫嵌套模式？给大家演示一下。哎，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去空了。颜色换一下。OK， 所以说我对纽币的思路很简单啊，很简单。日内如果是在如果是0.6930这个地方破位上去的话，那么拉回可以是买入的，目标放在这个0.69 0.6960啊，涨到这个地方，那么我们再去做空它。
我就是短线的一多一空，一个蝴蝶图的嵌套交易模式，一个蝴蝶图的嵌套交易计划，我就制定出来。好，我们在这个蝴蝶理论当中去讲到过一个嵌套模式，那么在本周末的话，在本周六我们就会去就这个形态，就这个嵌套的一个模式模型，就做一个详细的探讨和一个教学，怎么去加入它。好了，这是纽币啊，在一小时当中，大家日内值得去关注的一些交易的机会 ，C 点、B 点、C 点到 B 点，大蝴蝶，这个黄色的蝴蝶，看空的蝴蝶，嵌套一个看空的蝴蝶，纽币。好，来，接下来给大家啊，5到10分钟时间提问。哎，纽日已经上涨上去了啊，纽日已经上涨上去了。注意第一目标啊，第一目标就放在前高附近或者这个618的位置。哎，放看它了。虽然复告说好的复告，让他那个啊，让他自己去走，不看，没有必要看他。接下来再看一看，给大家5到10分钟时间提问啊，大家可以在那个软件之内跟我提问。原油啊，来看看原油，这还我思就是原油跟美加能不能做对冲？我们看到原油跟美加的方向就是政府相关，对吗？原油涨，美加跌，啊，原油涨，美加跌，原油跌，美加涨。所以说，我们看到这波下跌对应美元对加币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美加对比一下。没什么看，就看一个，我这个图好像不太好，没有大家图好用。但原油的这一波下跌呢，也是对应的这个美加在刚才我们分析的啊，在 1.28 附近的一个上涨，所以说两者的一个关系还是非常大的。那你的思路就是说，思考美加和原油同时空的对冲模式，位置也不错。原油这个位置啊，看一下4小时。但是原油这个位置我倒认为是一个它倒是一个还是在一个上涨的一个过程当中啊，还是在一个上涨的过程当中。我并没有认为说原油在这个地方会形成一个下破。那如果原油是要下破的话，我们一定是要连接这个趋势线，就是从这个顶部拉这个趋势线。那在71这个地方如果是形成下破的话，像这个样子形成下破的话，啊，这一块区域只能下破的话，同时如果是4小时当中，我们来看4小时当中前方的一个支撑的位置，大概也是在71附近。那所以说，原油如果是要看空的话，我觉得一定要等到71下破，它才有可能会去下破这个趋势线，才有可能去到一个比较低的位置。所以说，在它没有下破之前，我认为原油短线之内还是可能会受到一些支撑。但是你的思路是什么呢？就是 WTI 啊，我把它作为原油的话。一边是空原油，对吧？一边是空美加，啊，一边是空原油，一边是空美加，思路没有问题。但是你要注意啊，我们在做对冲的时候，一定要找好位置。就是美加，啊，我们来看，如果原油在这个地方形成破位，并且拉回到71的话，你在71做空美加 ，OK， 没有问题啊，做空原油没有问题。但是你的美加的入场点一定是要落在一个比较好的位置，就是美加入场点一定是要落在 1.29 这个位置，同时做空的话可能会比较好。我刚才讲的就这个位置不是一个空美加的位置。那另外的思路就是说，如果在这一波形成下破了，破掉了这个 1.27， 那短线来看的话，我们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去空。但是现在来看，我觉得原油，就美加现在的价格和原油现在的价格都不太适宜去
都不太适宜去这个去做一个策略的对冲。做对冲一定要注意，我们要找到两个品种好的位置，才有这个啊，才有这个你的对冲的质量才会比较好。所以说，我认为原油目前来看，短线还是存在一些反弹的可能，好吧？在交易的思路上，我个人认为，要去空的话，一定得等71破位下去再去空。如果它没有破位之前，那空原油都还是比较危险的。我相信大家在就是这一波上涨当中，除了我们前期在此画的一些蝴蝶形态，那么在这一波上涨空原油的没有空对位置的，我相信大家损失都很多，都受到了非常大的损失。所以说在空原油上一定要小心，小心再小心。好吧，四小时当中啊，我觉得在啊四小时当中，我觉得在这个71近期的这个地方，它是还是有可能会形成继续向上的反弹啊。所以说，我觉得暂时还不要去空美瑞啊，空这个美加，不要去空原油，并且现在来看，空美加也是一个相对逆势的操作。为什么呢？因为美加现在是在一个上涨的过程当中。那么美加还是在昨天经历了一波上涨，再次逆势。那整体来讲，美加还是相对保持的比较强势的。所以说，空美加、空原油都是比较逆势的一个操作的组合。那这种对冲的质量，在我来看，目前的建议就这两个多看。哎，同学说入了这个欧元的空单，好，我们看看欧元。欧元的空单。欧牛的空单入场价格是 1.6915， 我看一下啊， 1.6915 这个空， 1.6915， 哦，哇，你空的位置是稍稍的偏低了一些，稍稍的偏低了一些。我觉得欧牛整体来看还是一个在底部盘整的一个格局。就是近期来看，我们看到欧牛在 1.72 到 1.66 这个地方，它是在盘整，没有一个太好的方向。它不像这一波上涨趋势比较明确。我个人觉得 1.91 这个地方空单要不要出啊？我觉得既然空进去了，就没有必要出啊，我就可以继续再拿一下。止损的话守在。我觉得我个人觉得这一笔的止损守在前高可能会比较安全一些，但是止损就又比较大了啊。我觉得守在这个高点之上会比较安全一些，因为整体欧牛还是在一个下降的通道当中啊。如果我们把它放在小周期来看的话，还是在一个下降的通道。但是在下降通道当中，你的空点要空在这些地方，对吗？要空在它反弹的高点。所以说，我觉得欧牛可以先损一两天离场。那现在正在反弹。等到它反弹到1.70附近的时候再去空它，止损放在前方啊，我觉得这样的思路会比较好一些。这个入场的位置可能会比你在这个地方入场要好一些。好了，欧牛，这是欧牛啊。那止损在1.17，止损的话就65个点啊。你这个地方如果是止损的话，可能止损的话就到达了，都到145个点啊。所以说两个位置呢，它。入场位置不同，可能会导致交易质量上有所这个差别，有所差别。所以我觉得欧牛还是要在通道之内啊，老老实实的按照这个反弹到通道高位去，可能会比较好一些。好了，我觉得可以先损一点。我觉得你这个位置稍微低了一点啊，可以先损一两点，然后到那个1.70附近这个通道内的高点，然后再去空它，止损就放在前方高点之上，这样的话交易质量会相对好一些。OK， 有同学说看一下澳牛。
奥纽啊，奥纽怎么看？我觉得，奥纽这个目前的位置，我看一下奥纽目前的位置，还是在走一个比较强烈的一个多头的行情啊。我个人觉得奥纽还是看多，因为我们在上周五对于奥纽的思路就是说，在上周五的入场点是在这儿，但是比较那个的啊，比较可惜的就是我们止损点放的稍微低了一点，止损如果放的多一点的话就好了。那这笔交易今天来看，它是一个以浮盈的状态。啊，它是一个浮盈的状态。奥纽我的判断就是还是相对偏啊，我个人觉得奥纽还暂时不要去做平仓。那我们在上周给的思路就是说下一个目标在1.10，好吧，下一个目标1.10，那现在是在1.0934，如果是今天这个高点破上去的话，如果是今天这个高点往上破的话，那么奥纽可能就会到1.10去，然后再次形成回调。所以说，我觉得奥纽未来是可以空的。接下来的时间段还是可以空的，但要空在1.10，而不是在这个位置。所以说这个位置，我觉得奥纽还是看多。就上周五我们是什么思路，那今天奥纽就是什么思路，没有变，好吧？还是单边看多一些。这个地方我个人还是可能会继续突破上去，然后在1.10这个地方，我们看能不能找到一些空的机会。OK，这是奥纽。对，上周。有同学说上周这个止损点再往下拉一点就好了，其实不是止损点往下拉，是我们位置入场位置没有把握那么好，入场位置更低一些的话，那同样的止损20个点的止损就不会被打到啊。所以说奥纽这也是上周我们在上周的最后一笔交易的一笔亏损的交易要做反思的一个地方啊，对于位置的把握的，如果稍微有所欠缺的话，就会影响到你这笔交易的质量。位置如果稍微较位置再低一些的话，那这笔交易目前来看是一个盈利的啊，是一个浮盈的，所以说我觉得还是位置很重要啊，看重位置。所以说刚才跟大家说为什么那个欧元要估在1.7，而不是估在这个1.69。都在等原油，都在等原油。原油我还是短期之内稍微看多一些。我觉得空的话，现在还不太是时候。其实一如果彻底破位下去，我倒觉得原油还是可以去介入到空单中去，好吧？暂时还是看多一些。OK，好吧，那接下来今天的一个亚洲盘的讲解就到这边结束了。祝各位投资人交易愉快，明天下午同一时间，明天是周五啊，很多英镑的数据，大家今天要多关注。多关注关注英镑，还有今天下午的这个德拉吉的讲话，欧洲央行的货币政策纪要、利率决议。OK，祝各位投资人交易愉快，明天下午同一时间我见不散，拜拜。